欢迎大家收看这一集的 Ask Alan Pro 的这一集。那这一今天我们不是要讲说电商，也不是要讲创业，然后也不是要讲钱，我们是要讲说我如何在五个月之内瘦了30磅，也大概就是13公斤左右。然后呢，我现在还在我的最后一个冲刺的这个 diet block， 所以我在还有最后6个礼拜，我就要结束这个瘦身的这些课程，所以我还会再比现在还要再瘦，所以呢，目标是还要再瘦10磅，所以我就会变成我如何在6个月瘦40磅。那很多人会说，我到底是怎么做呢？其实没有什么，就是快就是简洁的方法，就是吃得很健康，然后要去运动。但是呢，你究竟要吃什么呢？然后你究竟要做什么运动呢？我知道，如果我自己做的话，我会自己找资料的话，会需要花相当多的时间。所以呢，我就找了我的 personal trainer Chris and Eric Martinez， 然后我是在 Ty Lopez 他们家遇见他们的，所以我认识他们，然后我也知道他们在做这个部分，大概有7-8年在做健身这部分。那我就不想也都没有想，就问他说，哎。但是我有在 hire 他们之前，我有个最大的问题，就是我为什么不去？我为什么要舍近求远？我为什么不去我就是当地的那个 gym 这个健身房，然后 hire 那个当地的健身教练就好？我为什么要去 hire 一个平常？因为 Eric 跟Chris 他们住在是比较远的西边的 LA， 然后我住在东边 LA， 所以我们是并不会见到面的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所以我为什么要舍近求远呢？他就跟我讲了很简单的一件事情。他说，大部分的健身教练，不是所有的，大部分的健身教练都不是营养师，然后也没有一个就是 license， 就是没有执照的营养师，所以他们大部分不知道就是你该吃什么。然后很多时候你就是除了还要找健身教练之外，你还要再找一个营养师。那 Chris 跟 Eric Martini 是有执照的营养师，然后同时也是健身教练，所以他们可以给你同时你所吃的东西，你的餐你应该怎么吃东西，然后还要怎么样去你，然后你去健身房要做什么减肥。最重要的 70% 是在于饮食， 30% 才来自运动。那么呢， Chris 跟 Eric Martini 他们的这个 program， 他有告诉我我应该要怎么吃，然后什么东西是优质的，然后什么东西是劣质的，我每天要吃多少克的碳水化合物，我每天要吃多少克的蛋白质，每天要多吃多少克的脂肪。然后随着我身体的我那个体重的变化，然后他们会帮我就是调整我要吃的东西。最好的是每个礼拜还有一次的那个 cheat day， 我可以吃我随便我想要的东西，但是一个礼拜只有一次。那所以这个是非常棒的，就是他们都已经告诉你如何去吃东西，然后你平常会怎么选东西。然后我也从完全不会煮饭变成了我觉得我自己煮的东西还蛮好吃的，这样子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。然后有关于运动，就是跟他会给你就是一个 Excel 的表格，告诉你你要去健身房之后你要该做什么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中间要有多少 break， 然后如果然后你还有 video 那个影片可以看说这个正确姿势是怎么做。如果你有问题的话，你可以把你自己拍起来，然后把影片寄给他们，他们会告诉你哪里做对哪里做不对。所以其实我觉得就跟这个你旁边的就是physical 的健身教练，是我觉得比这个还好，即使他们就是不是在身边，但是是非常，而且他你可以随时都找到他们，他们可以很快的回答你的问题。其实每个礼拜你会交给他们一个报告，说你最近就是你吃了什么啊，然后你这里整个礼拜的状况去报告他们，然后他们就会每周一就是用一个影片的方法回答给每个客人，告诉你你下周是不是应该要你下周是 stick with 一样的 plan， 还是下礼拜开始另外一个 plan， 做不一样的 workout， 或是吃不一样的东西，或是可以增加一些碳水化合物之类，他全部都会给你讲。那这些东西如果是我自己的话，我不会知道，因为而且呢有很多就是我们大部分在减肥，就是很多就是我们以为说只要少吃就会瘦，这是完全是错误。这也是 Eric 跟 Chris 他们教了我很多有关
饮食健康然后健身的这个方面非常非常多知识，所以我就是 highly recommended， 我真的强烈的建议大家，如果想要健身，想要真的健康的瘦下来，你一定要 hire Eric 跟 Chris Martinez， 然后你就可以在很短时间就可以看到结果，而且是健康的瘦下来，这才是重点。所以呢，我在这下面会放一个连接，你就可以看一下这个连接，然后参加他们的 program。那如果说你是讲中文的话，那这边可能就有点不行，因为他们是Latino， 他们只会讲英文跟 Spanish 跟西班牙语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是讲中文的话，那目前可能没有办法哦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请按赞或者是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有问题想问我是有关于电商或是财富的话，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，然后我会制造一个新的影片给大家看。OK， 好，那谢谢大家，下次见喽。